夫妻交拜。停啊停啊开始。禀皇上，孟丽君求见。乜话又多个孟丽君咁出奇？禀皇上，来者正是孟氏元之金孟丽君。好，人嚟快传。前孟丽君上殿。丽君丽君玉叩见皇上。下跪女子抬头一看，世间竟有此绝色女子，你是丽丞相啊？是。你是孟丽君？是。哎，卿家嘢可以乱食，女人不可以乱扮的。你因咩事咁无端端要男扮女装啊？微臣正是女子，罪该万死，与人无尤，请皇上勿降罪他人。丽君任由皇上发落。你不是孟丽君，你是个男人嚟嘅。哎呀，你喜欢扮女人唔紧要，但是唔好认女人啊。你在大庭广众，你叫朕点放你啊？你不是孟丽君，你是个男人啊！是啊是啊，他是男人啊，成个男人啊！皇上，我真是孟丽君呢，他是我玉娘的女叫影雪，他为了救我维护我才这样做的。哎呀，你不怕杀头咩？死不认为不用死了，衰鬼斗啊！皇上，影雪和傲云至少青梅竹马，如果为了救我而牺牲他们的幸福，我宁愿死我都不会这样做。你不忍心拆散他们，但是就对我这么残忍，不认我。萧华，我不认你，我不想连累你，连累家人。小姐，现在我认，我不想连累更多人啊。将军啊，如果你可以明白姐姐对你的爱意，你就不会说她残忍的了。萧华，就当我丽君辜负了你。丽君。皇上。丽君女扮男装，欺君犯上。什么啊？任由皇上发落。皇上，求皇上不要降罪丽君。既然皇上肯为我主持婚礼，求皇上成全我们啦。成全你们、啊、皇上开恩啊。开恩、啊、前春一花园，纤纤丽行了如玉奔的雨云，换该着手却竟失之心，好惊心神，失难送别人。啊！越睇越迷人，怎奈忆了别人？我细看再看，不理禁不禁，心头火涌，手执长慧针，骂声难似人间。孟丽君女扮男装，欺君犯上，拉出去殿外斩首。皇上啊，皇上，请体罪，臣为国寇身份，求皇上以家事处理，息事宁人。混账，咩家事啊？身为丞相，知法犯法，呢啲系国事天下事，好大件嘅事。皇上啊，皇上，收声！天子一言既出，司马难追入嚟，拉佢出去斩。哎，冷静啊，冷静啊，开饭啊，唔好劳气啊。不要斩人，你斩叉烧啊，胡须佬！皇上，大家不要吵。君要臣死，臣不死是为不忠。丽君负仇以报，死而无憾。皇上，丽君拜别皇上。小姐，小华，
我哋来世再做夫妻。无负你痴心，他生再重情，唯愿以一死今生借浓情。你为我信心今起贵幽灵，共往泉台寻风景，任得哀愁断魂和怕声。刀锋刀刀声召唤魂提合快甲，杯又恩又义愿永情。刀锋刀刀声召唤魂提合快甲，杯又恩又义愿永情。臣愿意陪黎君一齐死，求皇上成全、啊。睇下几烟人，你睇下几烟人，揽实啲啊！好，你要做一对同名鸳鸯啊嘛，成全你一嚟，系两个都惨。皇上大人、啊，刀下留人，太后驾到。知道你两个唔好唱双簧啦！哎呀，你哋两个唱嗰啲嘢，我以前都未听过嘅。母后，你要神儿做咩啊？请讲啦吓。好。快传下死，你未他死罪，行两功过主追但成罪，再从十家死无论相罪，平静惊太若东南兵除，孝感动人爱感动人神恩公兴。马丽君调治太后还制有功，可以将功赎罪，如赐黄金万两、良田万顷，更册封为太后干女、皇帝御妹，钦此。谢太后，谢皇上。起身啦，皇阿妹。谢皇。你睇下笑得几灿烂咧，巴闭又有太后撑腰嘅。谢皇上。哎呀，你都起身啦。谢皇上，以后我应该叫皇上做舅爷啊，定抑或叫皇姐夫至啱咧？哎呀，真系锥心锥肺。你应该就冇咁好命嘅真的。奉太后谕，由皇后主君、黄埔将军与丽丞相与孟丽君，即是成婚，今殿成礼。谢太后。这不愿相思更说不尽，痴心远。